这是篇来自麻省理工科技评论文章。这些 AI 驱动的应用程序可以通过咳嗽声辨识病因。智能手机应用能够区分结核病和其他呼吸系统疾病，这是 AI 驱动趋势的一部分，使用声音来诊断疾病。这周我看到了一篇使用 AI 的方式我之前未曾听说过的论文。研究人员开发了一个智能手机应用程序，能够通过患者咳嗽的声音区分结核病和其他疾病。这种方法并非万无一失。在实际患有该病的人群中，有大约 30% 的人通过该应用未被检测出患有结核病，但这比收集痰液寻找导致该病的细菌诊断结核病的黄金标准方法要简单且便宜得多。因此，在低收入国家作为筛查工具可能特别有用，有助于发现病例并中断传播。在这项新研究中，来自美国和肯尼亚的研究团队训练并测试了他们基于智能手机的诊断工具，使用在肯尼亚医疗中心收集的大约33000次自发咳嗽和1200次强迫咳嗽的录音，来自149名结核病患者和46名患有其他呼吸系统疾病的人。应用程序的性能还不足以取代传统诊断，但它可以作为一个额外的筛查工具。越早识别出活跃的结核病例并接受治疗，它们传播疾病的可能性就越小。这篇新论文是近年来发布的数十篇论文之一，旨在将咳嗽和其他身体声音作为声学生物标志物及表明健康状况变化的声音。这个概念至少已经有30年的历史，但在过去5年中，这一领域爆发式增长。改变的，南佛罗里达大学的喉科医生雅艾尔·本苏珊说，是 AI 的日益使用，有了人工智能，你可以更快地分析更大量的数据。COVID 也推动了对咳嗽分析的兴趣。这场大流行导致了30到40家专注于咳嗽声学的初创公司的诞生，本苏珊说。Audible Health AI 在2020年推出，并开始研发旨在诊断新冠的移动应用。这个名为 Audible Health DX 的软件目前正在接受 FDA 的审查。现在，该公司正在扩展到流感和结核病。澳大利亚的 ResApp Health 公司自2014年以来一直在研究呼吸系统疾病的声学诊断，这比大流行病早得多。但当新冠病毒出现时，该公司转变方向，开发了一种基于音频的新冠病毒筛查测试。2022年，该公司宣布，该工具仅通过患者的咳嗽声就正确识别了 92% 的阳性新冠病例。不久之后，辉瑞以 1.79 亿美元收购了 ResApp。本苏珊对这类应用将成为可靠的诊断工具持怀疑态度。但他说，检测咳嗽的应用程序，任何咳嗽，即使不能精确确定病因，也可能证明是有价值的健康工具。智能手机特别容易捕捉到咳嗽声，能够用普通设备及每个人都放在床头或口袋里的智能手机来帮助观察你的咳嗽，这是一个巨大的变革。谷歌健康的产品经理杰米·罗杰斯告诉《时代》杂志，谷歌最新的 Pixel 手机具有咳嗽和打鼾检测功能。本苏珊还认为，咳嗽追踪应用可能会改变临床试验的游戏规则，其中咳嗽是研究人员试图测量的事物之一。追踪咳嗽真的很难，他说。研究人员通常依靠患者对他们咳嗽的回忆，但应用程序将会更加准确。从技术角度来看，捕捉咳嗽的频率真的很容易，他说。而且不仅仅是咳嗽声可以透露我们的健康状况的线索。本苏珊正在领导一个由 NIH 资助的1400万美元项目，旨在开发一个声音、咳嗽和呼吸声的大型数据库，以帮助开发用于诊断癌症、呼吸系统疾病、神经和情绪障碍、言语障碍等的工具。数据库捕捉到了各种声音，咳嗽、朗读句子或元音声音、吸气、呼气等等。一个很大的限制是，很多这样的研究都有私人数据及时保密的，本苏珊说。这使得验证研究变得困难。他和他的同事正在开发的数据库将是公开可用的。他预计第一批数据将在6月之前发布。随着越来越多的数据变得可用，预计会有更多的应用出现，它们可以帮助我们根据咳嗽或语言模式警示健康问题。现在说这些应用是否会在诊断或筛查中产生重大差异还为时尚早，但我们会密切关注任何新的发展。